欢迎大家来到灵修分享。今日是9月5号。今日同大家分享的经文是诗篇52篇1到9节。主题是神的慈爱是常存的。我们现在先读经文吧。以东人多益来告诉扫罗说，大卫到了亚希米勒家，那时大卫作这训诲诗交与令长。勇士啊，你为何以作恶自夸？神的慈爱是常存的，你的舌头邪恶诡诈，好像剃头刀，快利伤人。你爱恶胜似爱善，又爱说谎，不爱说公义。诡诈的舌头啊，你爱说一切毁灭的话，神也要毁灭你，直到永远。他要把你拿去，从你的帐盘中抽出，从活人之地将你拔出。义人要看见而惧怕，并要笑他，说：看啊，这就是那不以神为他力量的人，只依靠他丰富的财物，在邪恶上建立自己。至于我，就像神殿中的青橄榄树，我永永远远依靠神的慈爱。我要称谢你，直到永远，因为你行了这事，我也要在你圣民面前仰望你的名，这名本为美好。圣经咧呢度咁样讲噃，你为何以作恶自夸？大卫写呢篇诗咧，佢一句起手嘅时候，就讲到好有能力如同勇士嘅人啊，佢哋以乜嘢为夸耀嘅咧？哦，呢班勇士好特别嘅，就唔系以佢嘅肌肉为夸耀嘅，系以佢哋作恶为夸耀嘅。咁呢班人作咗啲咩恶，以到佢会夸耀嘅咧？大卫话，呢班人嘅舌头系邪恶鬼诈。哦，原来佢作恶嘅唔系透过佢强而有力嘅臂弯，好犀利嘅肌肉，唔系噃，只系用一样嘢，就系舌头。咁呢个舌头里面咧系邪恶嘅噃，系鬼诈嘅噃。咁啊，当然啦，我哋即系有知识嘅人就知道舌头咁系一条。幫助我哋食嘢、分泌口水，又或者係有味蕾去測試周圍食嘅嘢係咩味道嘅啫。乜舌頭有邪惡同鬼詐嘅咩？咁你知道呢個係講緊比喻，人嘅心係邪惡、鬼詐嘅，所以喺舌頭嘅言語、言談之間咧，可以滲出呢啲咁邪惡同埋鬼詐嘅心思。咁呢啲邪惡鬼詐嘅心思會造成乜嘢嘅後果嘅咧？大衛就話：呢一班人好鍾意講邪惡同鬼詐嘅說話，你愛說一切毀滅的話，即係話原來細細地嘅一條舌頭，人心裡面嘅邪惡一流露出嚟嘅時候，可以帶來好大好大嘅破壞性嘅喎。咁剛才我讀呢一篇詩嘅時候，你有冇留意我先讀藍色嗰行細細嘅字呢？嗰個咧其實交代咗有呢篇詩出現嘅一個嘅歷史嘅背景噃。當時有一個人叫做多益，唔係以色列人嚟嘅，佢係以東人，係以色列南部一個地方。
呢個多益當時咧就幫以色列第一任嘅君王掃羅咧係打工嘅，佢係負責咧睇住啲羊嘅。咁咧有一次咧，大衛被掃羅追殺，佢逃難到去一個地方叫做阿希米勒嘅屋企裏面，而呢個阿希米勒本身就喺呢個城裏面咧擔任咗做祭司利未族。那些人呢去侍奉神的，就带领这个城里面的人呢按着摩西律法去侍奉神敬拜神的，所以这班人在以色列人的面前都是很尊荣的。当大卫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当时大卫因为太肚饿已经很久没有吃东西了，那他呢就恳求这个阿希米勒能够将一些食物给大卫。咁當時阿希米勒係唔知道掃羅追殺大衛嘅，同時佢又知道大衛係幫助掃羅，係掃羅身邊個得力嘅將軍，所以佢就好自然就話啦：如果你哋冇嘢食，咁呢度咧都有啲嘢食嘅。咁啊，大衛咧就由阿希米勒嗰度咧就得到食物，咁係大衛主動揾阿希米勒嘅。點不知呢件事情過咗之後？原來當時大衛去求呢個阿希米勒嘅過程裏頭咧，以東人多益係喺度嘅噃。後來當掃羅知道大衛逃難到去阿希米勒呢件事情係由以東人自己講出嚟嘅，呢、這個多益就話咯噃，係阿希米勒主動幫大衛噶，俾食物俾佢。仲俾埋一把好犀利嘅刀俾佢，你睇阿希米勒啊，佢唔理掃羅王嘅命令啊，咁主動幫大衛喎。咁其實咧，阿希米勒幫大衛係因為大衛主動嚟揾阿希米勒，而且阿希米勒係根本唔知道掃羅當時追殺大衛，誰不知呢個多益卻調轉嚟講，係。阿希米勒主動幫大衛，咁即阿希米勒主動違背掃羅嘅命令，唔俾面啊掃羅啦。所以呢一個詭詐嘅舌頭，將虛謊嘅言語擺喺一啲事實嘅陳述當中，就變成一種詭詐而能夠毀滅人嘅言語。最後掃羅知道咗之後咧，佢又冇去查證喎。就好嬲啦，就將阿希米勒一家所有侍奉神、穿著呢啲祭服嘅人85口人全部殺曬，仲有喺呢個城裏面其他人都滅絕咗。所以你話啦，呢個多益為咗自己嘅利益，喺掃羅王面前講詭詐、邪惡嘅説話。為了自己能夠討好掃羅得少少的利益，就滅了整個城裡面的人啊。所以這裡呢，大衛作這篇詩就是說了，哇，這個邪惡的舌頭啊，你呢毀滅了很多東西啊。所以到這裡呢，我們都要提醒自己啊，是吧？因為我們心裡面有沒有詭詐呢？我哋自問下自己，當然啦，有人詭詐係因為真係想行惡，自己得益處，係咪？有啲人講詭詐嘅説話、説謊係有時候逼不得已嘅。咁但係無論點都好，人心裡面係已經先存咗詭詐噶啦，只不過到咗時候就會説出來。咁説出來嘅時候，又有可能帶成咩啊？帶來一個好大好大嘅毀滅嘅災難嘅噃。咁剛才就話啦，呢班人咧就為佢哋嘅邪惡而感到自誇，點解咧？大衛話：看啊，這就是那不以神為他力量的人，倚靠他豐富的財物，在邪惡上堅立自己。哦，咁而家明啦。點解佢人生會選擇咗個行邪惡嘅路，講邪惡嘅話，傷害別人呢？原來佢要堅立自己。世上咧就有呢條路，為咗自己
就情願捨棄咗人哋嘅利益，係嘛？咁就叫做堅立自己，係邪惡嘅。因為咁樣堅立自己咧，就得到乜嘢啊？豐富嘅財物。所以聖經真係講得好，貪財係萬惡之根。人嘅心靈裡面好想得到財富，咁有正確嘅路，但有人咧就揀選邪惡嘅路。用詭詐的舌頭陷害別人，傷害別人，建立了自己就得到財物。這個就是他們以他們的邪惡為自誇了。為什麼？因為真的可以的，因為真的可以傷害到別人，但同時自己得到利益，人家的生死與他無關，他只是要自己得到建立，得到財富。咁喺呢个时候咧，我哋去翻第一节，系好重要噶噃。佢话勇士啊，你为何以作恶自夸？神嘅慈爱系常存的。咁呢句说话真系好重要。我唔知有冇人咧听过类似咁嘅陈述啊？你睇呢个世界咁多不法嘅事，咁多邪恶嘅人。如果你话你个耶稣好啊，神系有慈爱。咁點解神慈愛又容許呢啲咁多惡人行咁多惡事嘅呢？言下之意即係咩啊？即係證明你嘅神唔係真實，亦都唔係慈愛咯。呢個世界邊有咁慈愛嘅神啫？係嘛？所以人咧就用現象咧去推論呢位神嘅。但係真係認識神嘅人咧，大衛就話啦：我見到呢啲咁邪惡嘅事，同世人一樣，我都見㗎。只不過我唔會同你一般嘅見識就話呢個神唔喺度，或者呢個慈愛神唔喺度，唔係噶，係慈愛神係常存噶。慈愛神嘅常存性唔會因為你見到有班人好，哦呢個慈愛神喺度，呢班人唔好，所以呢個慈愛神唔喺度，唔會噶，因為人係常變嘅，但係神咧係常都不變嘅。人就用嗰個常變嘅理論咧，去解説一個常變嘅神。但係大衛話：我哋所信靠嘅獨一真神點㗎？佢嘅慈愛係常存嘅。所以咧，一架船喺海中有一個鰻喺度嘅時候，呢個鰻咧就捉實佢，令到佢喺個海浪上面點樣被翻騰起伏。佢都唔會離開自己嘅崗位嘅，因為佢有一個鰻係好實淨嘅。信靠神嘅人就係佢所信嘅神就如同鰻好實淨，佢嘅慈愛係常存嘅，所以人投靠呢位神係好有安全感嘅，因為佢嘅慈愛係唔變嘅。但係佢見到人嘅現象經常變嘅，所以一個聰明敬畏有智慧嘅基督徒屬神嘅人。他們投靠神是很聰明很有智慧的，因為神是常存，他的慈愛是常存的。所以大衛在這裡這樣說，雖然他見到很多這些作惡的事，有時又很通達，他們積攢很多的財寶，事實他都見到，但大衛正因為他知道耶和華的慈愛才是可靠的，所以在第八節他就作見證，至於我就像神殿中的青橄欖樹，我永永遠遠依靠神的慈愛，神的慈愛不變的，我要依靠這位充滿慈愛的神，這個就是我的信仰。所以呢，講到這裡的時候，我們真的要反省自己，世人有世人的道路，屬神的人呢就是依靠神永遠的慈愛。為什麼？因為神的慈愛就是祂愛我們那份愛是永不改變的，祂知道惡人所走的路和終局是不好的，正因為祂愛屬祂的人，所以祂就救我們脫離這個惡人永遠滅亡的結局。所以凡走神喜悅的道路依靠神的人，
佢嘅慈爱就拯救佢远离恶人嘅道路同埋恶人嘅结局。呢、这个就系依靠神慈爱嘅人蒙佢慈爱嘅真正属灵嘅富足啦。讲到呢度嘅时候，大卫就话咯：你爱说一切毁灭的话，神也要毁灭你，直到永远。他要把你拿去，从你的帐篷中抽出，从活人之地将你拔出。从活人之地拔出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原来你的生命在地上寄居短暂的日子，谁定你能够继续留在这里？不是医生，不是你自己，不是你走那条路通达赚了很多财宝能够留住你条命，是神。当神发觉是时候要拔出这些恶人的时候，他就会被拔出的了。不是个恶人觉得自己应该被拔出，是神应该拔他出来的时候，神就拔出他。你看这里，这幅图就是很多杂草长到这么上下了，个人呢就来拔那些草走了。草是意识不到他自己就来被拔的，但是是那个拔草的人主动去拔的。圣经说诗篇37篇9到10节，因为作恶的必被剪除，唯有等候耶和华的必承受地土。还有片时，恶人要归于无有，你就是细察他的住处也要归于无有。所以今日我们读到这里的时候，就应该好像大卫一样，不单止依靠神的慈爱，更加因为神这种公义的作为，义人要看见而惧怕。愿我们依靠神，享受祂的慈爱，下一条正直的路，下一条依靠神的路，享受祂的慈爱，免受一种恶人的结局。同时我们看见神公义的作为，我们对神有那种真正那种谦卑和降服敬畏。最后，属神的人会经常同人分享，因为大卫都是这样，我要称谢你，所以神是配得我们去称谢。不是神的慈爱临到我们，不是神的慈爱启迪我们，叫我们知道恶人和义人两个很不同的结局。我们是不懂得行这条正直的路的。愿神的慈爱常常提点我们，保守我们。愿神的慈爱激励我们的心，继续这样行一条神喜悦的道路，并且在属神的群体当中，在许多的人的面前，我们可以将荣耀称赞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神。当我读完了之后，我就有以下的祷告去回应。天父啊，我要仰望你的慈爱，因你的慈爱永不改变。世人都改变，但你和你的慈爱永不改变。我要像大卫一样活在世上，依靠你的慈爱，使我心中有力量，在活人之地持守你的教导。愿你公义的审判临到不义行诡诈的人，我的心也要受警戒。今日灵修分享就到这里了，愿神的说话帮助你和我啦。记得我们要依靠耶和华永远不改变的慈爱。再见。